现在是混合均匀了，已经还可以，就是比较 Q 弹一点，看看能不能起泡。起的话是这种水水的，然后也挺脆的，但是这颗起不大，我感觉。尽我的能力起了这么多，我的天，我觉得好厉害！这个还是挺好玩的，推荐购买。你看它起完泡，它咚咚的，真好玩，跟果冻一样。像不像肚子上的肥肉？确实这个起的也挺多的，你们看，本来只是一个底儿，然后应该刚刚我刚起完的话应该可以放一满盒，现在剩了一半盒了，应该是我玩的，还可以。就是这个认准购买苗苗乐，还是挺好玩的，推荐。